大家好，这里是土拨鼠杂技。今天我是想和大家聊聊我对奈飞的电视剧《三体问题》的观剧感受。不过我做这期节目是假设观众已经看过《三体问题》这部电视剧了。如果您还看过小说，那就更好了。好，咱们开始。奈飞的电视剧《三体问题》已经上线1个多星期了，到这2天我终于把这8集看完了。说到看了之后的感受啊，怎么说呢？应该说总的感觉还不错。相比原著，电视剧在主角身份的设定上有了一些小调整。小说中的汪淼变身为电视剧里的拉丁美女小奥，她是纳米材料公司的首席科学家。但根据我的观察，小奥很可能还同时承担了小说里另一个主角的一部分角色，这一点咱们马上就能提到。小说中的罗辑成了牛津粒子加速器实验室的前员工索尔，云天明在电视剧里化身为一名教师威尔，大使是军情5处有蒙古血统的特工，张北海则很可能就是电视剧里那个前海军军官有南亚血统的瓦尔玛。最后在小说第3部《死神永生》里的女主角程心这个角色，她的戏份却是由2个不同的角色来分担的，其中圣母那部分主要落到了前面提到的小奥的身上，其他的部分则由一名出生在湖北的华裔女宇航学家程瑾来担任。所以如果电视剧真的拍续集的话，接替索尔执剑人的身份是程瑾还是小奥，这还是个问题，咱们只能期待后面的剧集来解答这个问题了。电视剧甚至把汪淼、罗辑、云天明、程心设定成了相互认识的朋友，而且在第1季的绝大部分时间里，瓦尔玛还是程瑾的男友。我想电视剧之所以有这样的设定，在我看来除了政治正确之外，恐怕是希望把故事的构架变得更加紧凑吧。毕竟小说的开始有点乏味，也很容易让读者放弃。大家可以看一下屏幕，在屏幕上位于上方的表格呢，我是按时间轴把小说里主角和重要事件的关系给表现了出来，而位于下面的表格呢，是电视剧里主角与重要事件的关系。当然我们能看到对应的电视剧的表格比较短，这是因为第1季的电视剧就只演到了开始面壁和阶梯计划。从这2个表格里我们明显的可以看出，电视剧之所以这么做，故事主线的构架就显得简单多了，便于观众理解，这当然带有典型的好莱坞的特征。如果不这么做，电视剧一开始就需要有很多分支来介绍这些主角，处理不好的话是会把观众搞懵的。而且从小说的时间上来看，这几个人的确处于同一个时代，所以电视剧这么改并不显得特别突兀。但这个设定也使得我在看的时候总觉得有一点不现实的感觉。对于一场来自外星的全球性灾难而言，怎么可能就那么巧，主要的拯救者恰好都相互熟识呢？相比之下，小说里对这点的处理就显得很自然，这可能也算是电视剧里的一个小遗憾吧。说到电视剧的情节，基本上还是忠实于原著的，只是由于主角间的朋友关系，在叙事的顺序上做了一些调整。为了方便起见，在我下面的叙述里，如果没有特殊的说明，我还是会以小说里角色的名字来称呼电视剧里相应的角色。毕竟我相信，在看我节目的朋友里，看过《三体》的还是大多数。如果您还没看过，那我推荐您在看完电视剧之后，一定抽时间去看看。这部小说还是非常值得一读的，只是在看的时候要保留一份警觉，不要把小说里某些东西太当真。就比如小说里提到的2个宇宙社会学公理和黑暗森林法则。好，铺垫做完了，那咱们就言归正传。首先声明，我不是影评人，也不知道怎么像影评人那样评价影视作品，所以我想谈的只是电视剧里几个我觉得十分精巧的片段，以及2个穿帮的镜头。那么就让咱们先看这几个精彩的片段吧。第一个片段就是第1集中，在叶文洁和白木林相爱之后，叶文洁在伐木场边走边偷偷播撒种子的那短短20多秒片段。这使得他心中有爱，眼中有光，对生命充满了无限的爱恋与希望，而紧随而来的却是白木林的背叛，这让光暗淡了。在充满杀戮的伐木场里播撒生命的种子，
导演和编剧添加这一细节，让后来叶文洁的反转更加令人痛心。第二片段就是三体游戏中那个让人产生无限爱怜的小女孩了。大家想知道这个小女孩的原型是谁吗？在第3集里，这个问题终于有了答案。在审判日号上，伊文斯的舱里，伊文斯背后的一张照片暴露了这一点。那个小女孩应该就是伊文斯和叶文洁的女儿，也就是童年时代的威尔叶。而在第7集中，当我们看到叶文洁和威尔叶的照片的时候，这一点得到了进一步的确认。可笑的是，小女孩在游戏里一直渴望被拯救，而真正毁灭她的却是正打算拯救她的父母。这里面的讽刺意味实在是非常明显。威尔叶是在得知三体人以及三体人和他母亲叶文洁之间的关系以后，绝望而自杀的。第3个片段就是在第7集中显示罗德办公室里的那一段。这个时候，罗德正打算把云天明的大脑送上太空去和三体人接触。镜头中，罗德身处一个宽大的办公室里，在他的身后是一幅巨幅挂毯。挂毯的内容源自彼得·保罗·鲁本斯的油画《受害者的诠释》。这幅画作表现的是一位即将把自己献祭以求得胜利的将军。放在这儿，似乎是在暗示着云天明即将的献祭。最后就是在第7集里，叶文洁和罗辑在杨东墓前的那段对话了。在电视剧里，叶文洁向罗辑讲了个笑话，笑话的大致内容是爱因斯坦来到了天堂，天堂里不用研究物理，无聊的爱因斯坦就想起了他的爱好，拉小提琴。天使告诉他，上帝不喜欢听拉小提琴的声音，上帝吹萨克斯，爱因斯坦却依然偷偷的拉，结果就被上帝发现了，并遭到了一顿痛扁。这个笑话非常明显的说出了一个道理，不遵守规则随意发生，后果是很严重的。我理解这个片段说明叶文洁早已悟出了黑暗森林法则，只不过由于有质子的监视，他不能直接说出来，迫不得已以笑话的方式把他的所悟告诉了罗辑，希望罗辑能够明白。不久以后，三体人悟出了叶文洁所讲的笑话的真正含义，所以才会派人刺杀叶文洁和罗辑。这个时候，三体人已经开始能够理解人文话语背后的含义了，他们已经开始识别人类的欺骗了。这也预示着面壁人需要有更高的欺骗手段，才能隐藏自己的想法。而在小说中，这段对话被含混成2条宇宙社会学公理和2个概念。罗辑就是通过自己对这2个公理和2个概念的理解，在很久以后才悟出黑暗森林法则的。相比电视剧，小说里的对话内容要含混很多，但三体人同样理解了其中的含义，并派人刺杀罗辑。导演和编剧之所以这么做，恐怕是觉得这样才更适合刚刚开始研究人类欺诈行为的三体人吧。说白了就是怕搞复杂了，他们不懂。好，以上就是我觉得电视剧里的几个精巧的片段。其实在电视剧里肯定还有很多其他的精巧的片段，这就等着聪明的观众朋友们自己去发现吧。现在就让我来聊聊那2个穿帮镜头吧。第一个穿帮镜头在第1集里，前一个镜头，叶文洁的女儿杨东在自杀前来到了粒子加速器实验室罗辑的办公室，问了他最后的问题。下一个镜头就是杨东来到了一个看似装满了灯泡似的物体的巨大房间里跳水自杀。可能很多关心理论物理的朋友立即就发现了问题所在，这个装满灯泡式的物体的巨大房间其实就是日本的超级神冈中微子探测器。我们不禁好奇，杨东是怎么在那么短的时间从英国赶到了日本。说起超级神冈中微子探测器，它可太有特点了，以至于很轻易就能把它辨识出来。大家现在在屏幕上看到的就是超级神冈中微子探测器内部的情况。探测中微子对天文学的意义非常重大，它能够帮助我们了解恒星内部核反应进行的情况，并对观察超新星爆发具有重要意义。要知道，在巨型恒星的生命末期就会发生超新星爆发，而1000光年以内的超新星爆发所引发的伽马射线暴足以毁灭地球上所有的生命。此外，对中微子进行探测，
还对我们研究宇宙起源有重要的意义。这就是进行中微子探测的主要原因。但是由于中微子具有极强的穿透性，而且很难被探测，因此中微子探测器就需要有一些特别的配置。超级神冈中微子探测器隶属于东京大学，地处日本岐阜县飞陀市神冈町，原来是一个深达1000米的废弃的深矿井。在屏幕的右上角就是探测器的构造示意图，它高41米，直径39米。在探测器内部布满的灯泡式的东西，其实是11200个光电倍增管。在电视剧里，杨东跳入的是实验室里5万吨超纯净水中。这一跳，这5万吨超纯净水那是得换新的了。换水之前的清理工作也一定非常的繁重。我之所以开这个玩笑，其实是我不太赞同这段剧情，剧组完全可以用更合理的剧情来替代这一段。第二个穿帮镜头在第8集，我们看到阶梯计划里运输云天明大脑的航天器的样子。这是一个呈降落伞状的航天器，在伞面的中心有一个孔，用于让预先布置的核弹从这个孔通过。核弹在经过伞面的中心孔后就会起爆，依靠核爆产生的辐射和推进物质流推进航天器加速。这一段画面虽然和小说里的描述十分相符，但要知道小说是创作于2010年以前，那个时候还没有太阳帆推进的航天器被发射升空。刘慈欣仅仅是凭借自己的想象，认为这种靠核爆推进的航天器应该长得像一个降落伞，但其实这种降落伞式的构型是非常不合理的。2010年，人类的第一个太阳帆航天器 Icarus 发射升空，直到现在这个航天器仍在工作状态。2015年和2019年，人们还发射了太阳帆推进的光帆1号和光帆2号。NASA 还公布了太阳帆展开方式的示意图。作为2023年到2024年拍摄的电视剧，应该参考这些信息来构造航天器的外形。没想到奈飞直接照搬了大刘的设想，看来奈飞剧组里航天科技顾问的工作是相当不到家的。好了，以上就是我看完三体问题之后的几点感受，谢谢您的观看。不知道您对这部电视剧有什么别的看法，欢迎您给我留言，把您的看法说出来。另外，也请您订阅我的频道，打开小铃铛，这样您就能收到我节目更新的通知。同时，也欢迎您转发、评论、点赞。咱们下期节目再见。